今朝要到崇明去了哦，现在来宝山的石洞口码头，那对过是长江，滔滔江水。搿搭呢还有，哦，搿搭叫啥个？电瓶车也好上去啊！我乘的是车渡啊，车子、电瓶车、自行车侪好上船的。最近这个潮水水位很低啊，这个到崇明本来1个小时就好到了，现在都要1个半小时。1个半小时的话呢，它主要就是要绕行。我赶了8点钟的船。其实这边蛮方便的啊，就是这里就是宝山14路啊，下船的话，从这边石洞口码头下来之后，14路可以直接到地铁站。如果到这边乘车的话，就要乘14路直接上码头的。哎呦，这2天人多是多的嘞，真的。好了，开了，我现在车子可以进去了。好了。好。数字顶好了。好了，我现在车子已经停稳了，现在已经坐上船了。今天是国庆假期啊，我发现到崇明的人还是非常多的。这个船呢都已经坐满了，你看看，卡西多人。国庆大家都是响应国家号召，足不出户，但是去崇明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最近这几天啊，我相信崇明的这个游客肯定暴增。最近啊，长江的水位比较低，这几天到崇明的这个班次时间啊，都是1个小时1刻钟到1个半小时左右。这个时间说快也快，说慢也慢。这不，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这个南门港码头了，船现在正在向码头停靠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崇明南门码头了，准备下船了。哦，对了，跟大家说一下，国庆期间往返崇明的船的班次啊，是随到随开，跟平时有点不太一样。平常呢都是1小时1班，可能考虑到国庆的大客流吧，这个到崇明往返的船的班次也变多了。首末班时间呢跟平常还是一样，最早一班是早上6点，最晚一班呢是晚上的5点钟。大家如果想去崇明坐船的话，要留意好这个时间哦。保持安全车距，注意周围行人和其他车辆，不要争先恐后。那事情车好多好多。驾驶员、旅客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按照工作人员的指引，有序离船。车辆离船时，请保持安全车距，注意周围行人。我去，人好多啊，今天。好了，崇明南门港到了啊！
今朝船还蛮快的，平常辰光1个半钟头，今朝是1个钟头1刻钟，已经到站了啊，已经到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。大家有空啊，也可以坐船到崇明来体验一下这种感觉到底怎么样。那么我们下期见啦，拜拜。